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是你知道这条路上终究有多残酷，但是这就是你想要的，即使被别人说成顽固。你马上相信不会再向命运低下头，做真实自己，别当被现实捆绑的阶下。就说张开翅膀，追寻自己想要的自由。当霸占门口，承受每个问题在街头，做自己除了说唱，一直一无所有。只有一套站在这杯课桌上的这瓶啤酒。别问你这样下去有没有想过以后，你坚持早点就会靠说唱强左右。你说你就要这样下去，没有退路，不停继续用青春养梦想，那么耗光自己所有的积蓄。如准备好就一直向前，别有任何疑虑。证明给所有看这部电影结局一定是喜剧，就这样向前飞吧，黑暗的最后迎来人曙光。停止你要做的，就别跌倒或受伤。现在道路够你命运，道路就有多文忧伤。所以一人脚都告诉我，老子来自。